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介绍一下这个川贝炖梨。梨的话呢，具有非常好的清热生津、润肺化痰的这样的一个食疗功效。那么川贝的话呢，同样具有这个化痰止咳的这样的一个作用。这里的话呢，重点要强调的是这道食疗的话呢，是针对于热咳。什么叫热咳呢？就是我们讲的这个有咳嗽的症状，那么同时的话呢，会出现黄的痰，甚至的话严重的时候会出现咳吐不利，不容易给咳出来。同时的话呢，会容易伴有这个咽喉疼痛、口渴、鼻塞。非常黄浊的这样的一个鼻涕，然后这个时候的话呢，整个人的感觉会出现一个发热的一个症状，伴有这个轻微的一个恶寒的这样的一个情况。那么从舌头上看的话呢，也会表现出来这个热的一个迹象，就是什么迹象呢？舌体的话呢偏红，然后舌苔的话呢薄白或者是薄黄，脉象的话呢会出现一个这个脉缩的这样的一个迹象。那么具有这些症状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川贝炖梨来解决咳嗽的问题了。具体怎么来做呢？首先的话呢，我们将我们的梨去做一个削皮的处理。削完以后的话呢，将它剖开，正中线给剖开，将那个核给取出来，然后将我们的这个川贝3克，差不多一个人3克就可以了。3克川贝磨成细粉以后，放到我们的这个去了核的那个位置，就梨核的位置，梨的中心，然后将两半合上以后，放到这个蒸锅里面去蒸制。大概大火烧开以后，蒸个5分钟就可以了。那么我们在吃的时候，就连着梨，连着里面的川贝一起食用就可以了。